大家好，欢迎来到麦子学院。上节课呢，我们已经学到了这个如何基于 Windows 下来搭建我们的 P2P 环境，以及了解了我们 P2P 的一个工作原理。那从这节课开始呢，我们就一起来学习一下 P2P 基础部分的内容。那学习任何一门语言呢，都是从我们的这个基础语法开始来学习，那我们的 P2P 呢也不例外。首先来看一下我们这节课要学习的内容。P2P 2基础语法，在基础语法中，第一项我们要学到的这个是 P2P 的一个语法结构。在 P2P 语法结构中，主要支持以下四种结构。第一种呢，就是我们的标准风格，也叫 XML 风格。在我们的开发中呢，推荐使用这种标准风格。那它的一个语法格式呢，来看一下，以尖括号问号 PRP 开始，问号尖括号结束，中间呢来写上代码段。那任何一行我们的 PRP 代码呢，都是以分号来结尾，这一点需要注意。在下面来写上一个注意。PRP 每句代码以分号结尾。好，那第二种风格呢？我们的短风格，它是以尖括号问号开始，问号尖括号结束，代码段这样的一个形式。但是在使用短风格的时候呢，我们需要注意。需要来对我们的配置文件进行一些配置。那一会儿我们在做测试的时候再来看。第三种风格呢，就是我们的 ASP 风格。它的语法格式呢，是以尖括号百分号开始，百分号尖括号结束，中间来写上代码段。这是属于我们的 ASP 风格。同样的，想使用 ASP 风格呢，我们也需要进行一下配置。那最后一种呢，就是我们的长风格，也叫做我们的脚本风格。它是通过我们的这个 script 标记 language 等于 PRP， 接着一对儿啊 script。在之间来写上代码段，这样的一个形式。这四种风格，那我们开发中推荐使用第一种标准风格。那接着呢，来看一下这四种风格，我们来做一个简单的例子就可以。首先打开我们的这个 IDE， 新建一个目录，属于 PRP 2，来一个 demo， 所有的例子呢，我们都写在这个 demo 目录中。接着来一个test 一，下划线一也可以。好，首先来看一下标准风格，它是以尖括号问号 PRP 开始，问号尖括号结束，在之间呢就可以写上我们的代码段，可以 echo 一个程序员的语言 Hello World。简单的先应用一下我们这种语句结构 echo， 对浏览器输出这样一句话说一句什么话呢 ？Hello World。那看现在呢，你就可以看到，当运行这个页面的时候呢，我们就可以看到一个 Hello World。来 test 一，没有问题 ，Hello World。那这使用的就是我们的标准风格。接着在这儿呢，给大家写上一个注释，写注释呢也是一个良好的习惯，在 PRP 中呢支持这三种形式的注释。写到这儿。分为我们的这个单行注释和多行注释，单行注释中又分为两种，第一种呢属于我们的 C++ 风格的，斜线斜线后面跟上注释内容。那第二种呢属于我们的 Shell 风格的，井号加上注释内容。
好，多行注释呢，这个其实我们也见过，在写 CSS 的时候，我们是不是写过斜线、星号、星号、斜线，中间跟上注释内容，它属于我们的 C 风格的。那这个注释呢，和我们这个 HTML 中的注释，包括 CSS 中的注释呢，是不一样的。我们可以来看一下，在这儿我就可以写成一个，这是标准风格。当写完之后来看一下，在这个页面中我们刷新，你是看不到注释内容的，这是肯定的。接着再查看一下它的源代码，同样的你也查看不到我们的这个注释内容。那不像我们的 HTML 中的注释呢，你可以通过源代码的形式来查看到，这是第一点区别。第二点的区别呢，现在假如说你说这一块我不想要了，不想输出了，你就可以通过注释把它注释掉，这是我们的 C 加加风格的一个注释。同样的，我们可以再来第二个例子，来测试一下我们的这个短风格。短风格是以尖括号问号开始，问号尖括号结束，中间来写成我们的代码段，写成一个Welcome to Maths to study PHP。写完之后，我们来看一下是否支持我们的短风格。来运行一下第二个 test 2.php。那现在你看到，哎，什么也没有。对，我们说过，当你想使用短风格的时候呢，需要注意，我们需要来进行一个配置。打开我们的 PHP 配置文件，找到 PHP 点 ini， 搜索一下 Short Open Tag 的选项。默认的，你看到这个选项是一个关闭的状态。那你想使用这种短风格呢，需要把它开启。之后呢，要重启一下我们的服务器，才能生效。Restart， 需要配置这个选项。接着再来刷新，你会看到 Welcome to Maths to study PHP， 这是短风格的一个形式。在使用短风格的时候，需要注意把这个选项加在这儿。需要配置 PHP 配置文件中 Short Open Tag 的选项，之后重启服务器。生效，这样的一个形式。同样的，想使用 ASP 风格呢，我们也来看一下，加一个注释，通过第二种形式 Shell 风格的，这是短风格。接着再来第三个，再测试一下 test 小写三，使用 ASP 风格尖括号百分号，百分号尖括号，那这是我们的 ASP 风格。同样的，你使用多行注释呢也可以，这是 ASP 风格。那接着在下面呢，我们来输出一个 echo， this is a test。当写完之后呢，你来运行一下第三个例子，默认情况下呢，你看到也是不支持的。你看到这一堆乱码，证明没有支持。首先乱码呢，这是汉字的原因。那接着你看到这些东西都是原样输出的。要想使用我们这种 ASP 风格呢，同样的看到下面有一个选项 ASP 的 Text 这个选项，默认也是关闭状态。接着你需要来开启，保存之后呢，重启我们的服务器，才可以使用。接着再来刷新，你看到 this is a test， 这样才生效。所以说把这一项也加上，使用它的风格的时候呢，也需要配置文件中 ASP text 选项开启之后呢，重启服务器，生效。这是我们的 ASP 风格。那最后再来看一下我们的长风格 test 4。它是以尖括号 script 的标记，
斜线的 script。 language 呢等于 PHP。 好， echo 一个啊， this is a script 风格。每一句代码以分号结尾，接着写成一个注释，这是长风格。来运行一下，在使用长风格的时候呢，我们不用做任何配置。你看到 this is script style， 长风格的一个形式。但是记住大家，我们在开发中推荐使用的就是我们这种标准风格，也叫我们的 XAMPP 风格。那现在你看到我们在做测试的时候写的文件的扩展名都为点 PHP 结尾，那这就是证明写的是一个 PHP 的文件。三啊 ，PHP 文件的扩展名为点 PHP 结尾的一个文件。在这儿呢提一点要求，记住和名字有关的，在起名字的时候，不论是目录名、文件名，还是以后我们学到的变量名等等，只要和名称有关的，注意不要包含特殊字符。第二点需要注意，名字呢最好是有意义的，名称最好有意义。啊，先提这么两点啊，记住不要包含特殊字符，像我们的中文，包括空格，还有这些符号类的就不要包含了。那最好呢是以字母或者下划线开始，以字母或者下划线开始，后面可以跟上数字、字母、下划线。这样的一个形式啊，这个大家需要注意啊。那再往下来看，刚才我们在测试 PHP 的一个语法结构的时候，我们简单的都是写的 PHP 的代码。那我们的这个 PHP 文件中还能写其他的代码吗？可以。首先来看一下我们 PHP 的一个文档组成。在 PHP 中呢，首先你写 PHP 代码不用说了，那第二呢还可以写我们的 HTML，还可以写我们的 CSS， 接着还可以写我们的 JS， 包括 jQuery 或者是 jQuery 都可以。那最后呢写我们的 PHP 代码肯定是可以的。这是我们 PHP 的一个文档组成。在这里面也有需要我们注意的问题，首先来看一下，做一个简单的例子大家就知道了。 test5，在这个 PHP 脚本中呢，首先我们先写成一个 HTML 页面。那这时候呢我们用到的就是这个 emit 插件，你看到我写了一个 HTML 冒号 XT， 接着摁一下键盘的 tab 键，它就帮你自动补全了，写成一个 body， 来一个标题啊， this is a test， 写了 HTML 页面。那我们现在运行一下 test5，看到我们的文档中写了一个 HTML， 没有问题，一个 H1 效果的 This is a test。 接着我再写一点 CSS style type 等于 text CSS， 写成一个 body， background 写成一个粉色，改变一下我们这个背景颜色，你看到写的 CSS 也生效了。那接着还可以写什么呢？我再写一个简单的 JS text JavaScript， 弹出一个对话框 alert welcome 或者 hello world， 同样的也可以。当再刷新的时候，你来看一个 JS 代码 RIPT 啊，上写了一个 T。一个 JS 也成功了，你看到 Hello World 没有问题。当然现在呢我们这个脚本中呢你也可以写 PHP， 但是记住你可以在这个脚本中任意位置上来写你的 PHP 代码，尖括号问号 PHP 结尾开始，以问号尖括号结束。当你的脚本中
不只有 PHP 代码的时候，记住这对标记一定要成对出现，你可以写一个，写多少个都可以，而且可以在任意位置上来写。那你看到页面效果没有变，同样的也可以。那现在你在这里来看一下，我们就不用写这么多了，我就在第一行写上一个 echo hello Mats， 这是我们通过 PHP 来输出的这样一个效果。同样的，在下方我再来写一个，我想输出一个什么呢？我想输出一个水平分割线， echo 一个 HR， 同样的也可以。接着在下方你再来写上一个H3 效果的一行一，你看到我们再来输出一个 PHP 代码，你可以在任意位置上来写，写成一个 AAA， 只要保证它们成对出现就可以。再来运行，好 ，Hello Mats， 一条水平分割线，一一三个 A， 接着再往下。现在在这个位置上，我们需要接到一个颜色值，这是我们直接来写的。同样的，你可以通过 PHP 来输出这样一个 pink， 或者写成一个blue 蓝色。接着你会看到页面的颜色变为蓝色了，这样一个效果。那这注意一点就可以，当整个文档中不只有 PHP 代码的时候，你就一定要以尖括号问号 PHP 开始，问号尖括号结束，它们成对出现就可以，它们可以写在页面的任何位置上都行啊。那第二点，当我们的文档中只有 PHP 代码的时候，那现在你的结束标记就可以省略掉，而且记住这个结束标记呢，一定的咱们就不要写就可以，写成一个注释，当文档中只有 PHP 代码的时候，结束标记不要写。那接着你来看到 echo this is a test， 比较简单的一句话，没有问题。那如果说下方你想写 HTML 了，那这时候你说我直接写，我想写成一个 H1 效果的 Hello World， 你看到当你写完之后一保存，这块就报错了。那接着你来运行一下这个页面，来看到我们今天见到的第一个错误，会报这样一个错误 test 6。首先看到了 price error， 这是一个什么错误？解析错误。解析错误中的什么错误？语法错误。我们可以把它拿过来，首先这是一个解析错误，写到这儿，解析错误中的语法错误，没有找到你的结束标记。所以说当不只有 PHP 的时候，一定保证它成对出现就可以。那下方你先写 HTML 了，你就只用在这儿来写就行。那接着你说下方我还要写 PHP， 我再写尖括号问号开始就可以， echo 一行 A， 简单的测试一下就行。你看到这叫正确的一个形式，这也是我们需要注意的一个地方。那在这儿呢，你就看到我们的 PHP 的一个文档组成呢，可以写这样一些代码都没有问题。当然你说我写 PHP 肯定也是没有问题的，这是我们 PHP 的一个文档组成。那这节课呢，简单的看了一下 PHP 中的一个语法结构，包括我们 PHP 中的注释以及我们这个文档组成，下来之后呢，大家把它练习一下就可以。那这节课呢，我们就上到这里，感谢大家的收看。